请不要眨眼，地球上难得一见的4个现象。火龙卷又叫火块或火旋风，是发生火情时火苗形成的垂直漩涡，核心温度能达1090摄氏度，边移动边吸入可燃物和气体，很难直接被扑灭。七彩祥云，别误会，不是。现实中，当薄云和太阳成一定角度，且自带均匀的水滴，就能看见7色的云彩了。亮鸟集会，这片混沌的鸟群叫亮鸟。研究发现，每只亮鸟都会与最近的7只同伴交流，最终达成群体共识，一起用口水和粪便疯狂轰炸天敌。泡泡冰湖，这些美丽的泡泡其实是湖床腐烂植物释放的甲烷气泡，冬天气泡一靠近湖面就会被冻住，锁在冰下，才形成了这样的奇观。我们总迷恋于探索宇宙，却忘了地球本身也很迷人。